香菜呀、咦，狗都不吃，狗不吃咪吃，这什么啊？什么味道？不管了，咪先来一口。它跟什么味道？妈妈能吃，那咪一定也能吃，还得给咪来一口。咪还没尝到味道了啊，吃到了，有点难评。妈妈吃一定有它的道理，咪再试一口。咪觉得怎么有点臭臭的，不好起来，算了吧。咪还是不相信叶子不好吃，那咪吃这个，这个应该好吃。也不太好吃啊。妈妈要不算了吧。咪还是不相信，咪要好好试一口，咪要好好品一品。什么东西？咪得试一试。算了，妈妈自己吃吧。